欢迎来到壮壮 MBA， 我是 Brian， 今天要讲面试里面的必考题，自我介绍，一样是用真人实境节目《令人心动的 Offer》第二季里面的影片当素材。你各位知道吗？在你求职的过程中，有两个东西是用来淘汰你用的，一个是你的履历，另一个就是你的自我介绍。为什么我会这么说呢？我们在招聘一个新人的时候，往往是带着明确的标准，在启动这个招聘的程序之前呢，一个单位的主管会跟 HR 合作，先把职位说明或是 job description 先写出来。 job description 就是这个标准所在，你的面试官他心中也会有一套标准来检视你这个 candidate 候选人，他看的是符不符合这个标准，跟选秀不一样，不是看你的分数高不高。你通常不会因为写出一个完美的履历就马上被录取。反过来，如果我在看你的履历，一直看不到我想看的东西，可能15或20秒就关掉或删除了。面试自我介绍的时候，如果一直没有听到我要的点，可能你自我介绍讲到一半，我就已经决定不录取你了。那我们在面试中要怎么样讲好一段自我介绍呢？这边我想先跟大家谈一下面试官的这个心理状态。通常在面试中的时候呢，我们自我介绍大概是2到3分钟。如果你讲到4-5分钟以上，大部分时候你是在自杀式攻击。就算只有2到3分钟这么短的时间呢，面试官通常不会全程把注意力放在听你讲上面。他的注意力呢，有点像一个 U 型的状态。一开始前几句他会听你的 opening， 接着呢他会开始看你的履历写笔记，然后同时耳朵听你讲。到了最后关头要结束的时候，他也预期要结束了，他的注意力会再回到你的身上，准备开启一段对话。针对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在讲自我介绍的时候，也该把我们的结构分成3段，最开始的头几句呢，应该要展示你个人的价值。到了中间，他的注意力开始分散在听、读跟写上面的时候，你应该主动引导他关注你想让他关注的东西。最后，他的注意力又回到你身上，你要主动的设定对话的方向。那我们的观众呢，有超过80%都是25岁以上，都有工作经验了。我们就先来看节目中的一个片段，来了解到我们要去找一个新的工作。你要跳槽转职，或是在公司内去谈一个新的职务的时候，你要注意哪些地方？各位律师，你们好，我叫丁辉，今年28岁，毕业于华东政法大学法律硕士专业。读研期间呢，曾经在上海大成律所跟上海市第二中级人民法院有个短暂的实习。那毕业之后呢，我是做了1年的律师助理，我现在已经辞职了。你现在已经辞职了？我看过很多人呢，其实都很习惯。一开头都是从自己最早的工作经验或是从学校开始讲。像我去年有面试过一些经理啊、总监，可能年纪跟我差不多，他一开头是2000几年的时候我怎样怎样怎样。当对方的注意力最高的时候，你却塞给他一些不那么重要的讯息。那他一开头讲自己是什么学校的硕士，这个是 OK 的，因为在一些比较重视协同的公司或职位，或者是你已经知道对方跟你可能是校友或是系友的时候，你可以趁这个机会建立一些天然的连结或是 likability。 但是他后面开始讲的就不是那么的好。他先讲他读研究所的实习，再去讲他毕业后的正职工作经验。在同一个领域里面，你的正职应该是大于你的实习，比较有价值的东西你要先讲。第二个是蛮多人会犯的一个问题，他去念一些很初阶的工作职位，而不是讲工作的内容。工作很初期的时候，这些初阶的职位你把它念出来其实是没有用的废话。那他这边要怎么讲会比较好，比较能够显出价值呢？我毕业于华东政法大学法律硕士，毕业后加入了景天成律师事务所，主要负责商业模式、股权结构的法律分析。优先告诉对方你会什么，你专攻什么，最强的标签、人设、关键字，优先告诉对方。本科学的是文化产业管理，然后毕业之后呢，我是找了一份销售的工作。后来的话，想转变这个职业的话，是有两个原因。第一个是因为当时这份职业，我觉得就是我已经无法再继续获得突破了。在这个工作里边，我感觉我自己当时每天过的是浑浑噩。然后第二个最根本的原因，我觉得是因为当时的女朋友。
这边呢，其实正常来说就是进到我讲的自我介绍的中段，由最早到最近来讲，这个其实是 OK， 只是很多人会流于两种比较不好的形式。第一种就跟它很像，你会一直念自己的什么公司什么职位， A 公司 A 职位， B 公司 B 职位。第二种呢，给了很多很明细的讯息，英文来讲是 TMI， Too Much Information。 我到了这家公司，那个公司在那个时候是什么样的情况，所以呢，我在那个时候做了什么样的事情，那我又面临了什么结果。那个时候如果是这样子讲的，很容易让你陷入一个也很被动的情况，因为通常对方会听不下去，然后就会想打断你，不听你讲，问他想问的东西。我跟大家介绍一个叫 PST 的模式， P 就是你的职务， S 就是你过去工作中做的比较成功的地方，或者是你的专长。 P 的话就是你职务上的转换，包含你可能升职啊，你承担了更多的责任啊，你调了部门啊，或者是你换工作等等。那这个例子我们要怎么样用 PST 来回答会比较好呢？一开始先介绍自己做什么。我第一份工作是在华东区做 B2B 的光缆销售，接着讲自己成功的经验或是强项。因为我当时比我的同事多做了很多陌生客户开发的关系，我一年半的工作时间每一季度都远超过我的销售目标。最后讲转折，职务上的转折。那在做售后服务的过程中呢，我逐渐发现比起销售，我更喜欢去帮助客户还有我们公司理清合同合约产生的纠纷，让双方的权益得到保障。因此我决定回到学校攻读法律。所以你就没有必要用很负面很消极的方式去解释你转职这个问题。你可以重复3到4次这个 PST 的这个结构，主动的带对方去关注你想让他关注的点，主动的让对方觉得他的征才方向跟你的经验是完全吻合的。那我们讲完了自己的经验以后，就要进入到尾声嘛。那很多人都不知道怎么做结束，跟我们面对感情一样，一段美好的自我介绍在一个很奇怪的地方戛然而止。我们现在来看一些案例。然后在研究生期间是就读中国人民大学法律硕士专业，然后于2020年今年毕业，然后自我介绍完毕。你在找工作吗 ？WTF！ 我都坐在这边跟你面试了，结果你第一句问我你找工作吗？这个就是你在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停下来会造成这样的结果。那我们再看一个案例。你先自我介绍一下吧。好的。各位面试官好，我叫詹秋怡，今年23岁。我本科毕业于中国政法大学法学专业，研究生毕业于美国乔治城大学法学院。我于2018年通过了法考。以上是我个人的一个学历背景的简介。你实习过吗？在他的履历上有2大段实习的经验，不管写得好不好，但就写在上面。所以呢，你的履历也白写，你刚刚的自我介绍其实也是白讲。OK， 我们现在来看一个稍微结束的好一点的案例是怎么样。而在社会实践方面，我有过3份律所和1份法院的实习经历。然后在去到美国以后，我也参与了一个有关国际难民庇护救助的法律援助计划，希望能够尽自己的所学所能来为这个社会出一份力。谢谢。你在这个反垄断组待了半年的时间，你参加了几个项目？讲完了工作经验，然后就补一句，我想把所学用在社会上。接下来对方就直接问你的实习是哪些经验。那我们再来看一个更好的。在研三的时候，我申请了英国和美国的法学院，获得了英国牛津大学和美国斯坦福大学的录取。然后我个人的规划是想成为一名代表中国的国际法律师，可以说国际法律师是中国的另一艘航空母舰，我愿意做其中的一名国际法律师。然后这就是我的简单的自我介绍。你对这个国际公法、国际海洋法这些兴趣是什么时候培养起来的？他在结束的时候呢，就直接讲他接下来想做什么，话题就往这个方向过去了嘛，就不会出现一些乱七八糟哦，你找工作嘛这种你无法招架然后又很 defensive 的问题出来。所以我们要怎么做呢？在我们的中段讲完我们的好的经验、我们的强项以后，我们在结尾的时候很自然的把它接到我未来要怎么样应用在我现在跟你谈的这个职位上面，接下来你们的对话就会 focus 在这个上面。OK， 一段2-3分钟的自我介绍，其实中间的细节是蛮多的。
在我们最一开始的时候，要在一两句话里面 show your value， 让对方知道你的价值所在。通常呢，可以从你最近一份工作里面比较好的专案，或是你的兴趣去寻找，让对方一开始就知道你是对的人。中间在过我们过往的经验的时候，强调你比较成功的专案或项目，或者是你的专长是怎么培养出来的。接着呢，主动连结你工作上的重大转折，让对方知道你是怎么变成今天的你。最后在尾声的时候，告诉对方为什么你们今天坐在这边讨论这个工作 ，What you are looking for， 确保整个对话的方向是照着你的计划在走的。OK， 如果你过去在面试的时候觉得自我介绍让你很苦恼，那你下一次不妨用我们今天讲的这个模式试试看。这一集到这边，如果你觉得有帮助，欢迎你按赞、订阅，然后分享给你需要的朋友。另外也欢迎追踪我们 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 的粉丝团。下次见，拜拜。